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世界之最。今天我们来聊聊投资大鳄索罗斯的三次巨亏经历。如果要从投资大师群中找到一位多变手代表人物，非索罗斯莫属。这位做空英镑从而享誉世界的金融大鳄，早在与罗杰斯搭档期间，即在金融投资界赫赫有名。话说吉姆·罗杰斯从第一次濒临破产的困境走出之后，短暂跟随过世纪炒股寿星牛伯格先生。后来罗杰斯已成为大师级人物时，在一次电视访谈节目中称呼纽伯格是他的老师。不过罗杰斯的名声是在跟随索罗斯之后才打响的。罗杰斯作为纽伯格的助手不到半年，认为自己应该有更大的用武之地，便投奔了索罗斯，成为了新公司的二号人物。罗杰斯与索罗斯在一起的这段时间，通过卖空雅芳公司的股票赚到了很多钱，从而打响了各自的名声。1973年，索罗斯和罗杰斯联手创建了索罗斯基金管理公司，超群的投资才能和默契的配合，他们没有一年是失败的。索罗斯基金呈量子般的增长，到1980年12月31日为止，索罗斯基金增长 3365%， 同期标准普尔综合指数仅增长 47%。 1979年，索罗斯决定更换公司的名称，因为索罗斯认为市场总是处于不确定的状态，总是在波动，新名便定为量子基金。交代了这些背景后，我们来看一则故事，它能形象地反映出索罗斯炒股的多变原则。索罗斯曾花了整整一个下午与一名穷罗站的交易商讨论股票市场，索罗斯对市场的看法十分悲观，罗站回忆说，而且他用详细的理论解释了其中的原因，但事实证明他完全错误了，市场很火爆。两年之后，罗赞在看一场网球锦标赛时偶然碰上了索罗斯。你还记得我们的谈话吗？罗赞问，以为索罗斯损失惨重。我记得很清楚，索罗斯回答说，但是我改变了我的想法，自然改变了操作，赚了一大笔钱。传统的经济学家认为市场是具有理性的，其运作有其内在的逻辑性。一些传统的经济学家还认为金融市场总是正确的，市场价格总能正确的折射或反映未来的发展趋势，即使这种趋势仍不明朗。索罗斯经过对华尔街的考察，发现以往的那些经济理论是多么的不切实际。他认为金融市场是动荡的、混乱的，市场中买入卖出决策并不是建立在理想的假设基础之上，而是基于投资者的预期。数学公式是不能控制金融市场的。索罗斯在形成自己独特的投资理论后，毫不犹豫地摒弃了传统的投资理论，决定在风云变幻的金融市场上用实践去检验他的投资理论。并无常事，水无常形，索罗斯的多变原则影响着他的追随者们。2000年离开量子基金的史坦利·朱可米的就完全继承索罗斯的狠辣多变风格，他的名言就是，看明白了就要做一个勇敢的猪。1987年10月19日美国股市崩溃，朱可米的误判行情于上一个交易日前总共透支138仙，建立了大量多头头寸，早市一开盘立泻200点，他只有在小反弹里损手烂脚的抛售，随即反手做空，两天后即补平亏损开始盈利。从这点能看出朱可米勒胜得求变炒股的真谛。索罗斯的亏损一。1987年索罗斯估计日本股市即将崩溃，于是用量子基金在东京做空股票，在纽约买入标准普尔斯纸合约，准备大赚一笔。但在1987年10月19日的黑色星期一，他的美梦化成了泡影，道指创纪录的下跌了 22.68 仙，这至今认识历史最大单日跌幅。同时日本政府支撑住了东京市场，索罗斯遭遇了两线溃败。索罗斯没有犹豫，开始全线撤退。具有讽刺意味的是，卖压随着他的离场而消失了，索罗斯把全年的利润都赔光了。但他并没有为此烦恼，他已经承认了错误，承认自己没有看清形势。1987年10月，索罗斯的量子基金随着美国股市的崩盘而巨损 3.5 亿美元，他全年的盈利在短短几天内被席卷一空。索罗斯的亏损二。1962年，索罗斯犯了一个几乎让他破产的错误，这是他在金融界的第一次重大挫折，促使他重新思考了他的整个投资方式。那个让索罗斯成为投资大师的投资系统的许多组成部分，可能源自于他在这笔交易中所犯下的所有错误。他在斯图德贝克公司的股票中发现了一个套利机会，这家公司正在发行 A 股，
这种股份将在一年后变成普通股，他们的交易价格比普通股低得多。于是索罗斯买进 A 股并卖空斯图德贝克普通股，以期赚取差价。他还预计普通股一开始会下跌，如果确实如此，他打算平掉卖空头寸，只持有 A 股，等待他预期中的价格反弹。如果普通股不下跌，他觉得他可以稳赚已经锁定的差价。但是没想到斯图德贝克的股票开始疯涨，更糟糕的是价差并不是锁定的，因为 A 股的涨速慢于普通股。让索罗斯头疼的是，我从我哥哥那里借的钱，而我有彻底破产的危险。那时候索罗斯的哥哥刚刚开办了自己的企业，他的钱是不能亏损的，但这笔交易走向不利于索罗斯的方向发展的时候，他并没有及时撤退，而是死守阵地，甚至为保住卖空头寸而补充了保证金，他已经骑虎难下了。此前他并没有制定在交易不利的情况下自动实施的退出策略了，他并没有为可能犯下的错误做好准备。索罗斯的亏损三，在1987年索罗斯遭遇了他的滑铁卢。根据索罗斯金融市场的盛衰理论，繁荣期过后必存在一个衰退期。他通过有关渠道得知，在日本证券市场上，许多日本公司，尤其是银行和保险公司，大量购买其他日本公司的股票。有些公司为了入市炒作股票，甚至通过发行债券的方式进行融资。日本股票在出售时盈利已高达 48.5 倍，而投资者的狂热还在不断的升温。因此索罗斯认为日本证券市场即将走向崩溃，但索罗斯却比较看好美国证券市场，因为美国证券市场上的股票在出售时的市盈率仅为 19.7 倍，与日本相比低得多。美国证券市场上的股票价格还处于合理的范围内，即使日本证券市场崩溃，美国证券市场也不会被过多波及。于是1987年9月，索罗斯把几十亿美元的投资从东京转移到了华尔街。然而首先出现大崩溃的不是日本证券市场，而恰恰是美国的华尔街。1987年10月19日，美国纽约道琼斯平均指数狂跌508点，创当时历史记录。在接下来的一个星期里，纽约股市一路下滑，而日本股市却相对坚挺。索罗斯决定抛售手中所持有的几个大的长期股票份额，其他的交易商捕捉到有关信息后，借机猛烈向下砸被抛售的股票，使期货的现金折扣降了28仙，5000个合同的折扣就达 2.5 亿美元。索罗斯因此而在一天之内损失了2亿多美元。索罗斯在这场华尔街大崩溃中损失了大约 6.5 亿到8亿美元。这场大崩溃使量子基金净资产跌落 26.28 仙，远大于 17% 的美国股市的跌幅，索罗斯成了这场灾难的最大失败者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结束啦，喜欢我的视频，那么按个赞与订阅，您的订阅是对小编最大的支持与鼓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